那你知不知道，你妹妹也来丹河了？苗露来了。对啊，和程雷一起来的，刚刚落地不久。这件事情我事先不知道，不过，毕竟这项技术是我父亲当年一手促成的，所以苗露想来参加发布会，你们应该也能理解吧。至于程雷呢，当时全程参与了这项技术，所以公司展会名单里没有他，难免他心里会有点不舒服。所以他们两个一起过来，其实也正常。没关系，其实也可以理解。现在是特殊时期，我们又设置了各种各样的保护，这个你可以放心。保护？你们不会是怀疑我妹妹有问题吧？她不可能。我们没有这个意思。你父亲现在对于我们来说属于证人保护，没有人知道他在哪儿，他非常安全，你一定要相信我们。你今天实在太累了，我送你回去休息。杨飞，如果对方再打电话过来，按照他的指示，先配合他做，我们会在暗中保护你。明白。走吧。上次苗飞跟咱们合作要引出乔西川的时候，乔西川就没有出现，这说明他跟咱们的合作已经暴露了。那对方为什么现在还要来联系他？真是病急乱投医了？病急乱投医应该不会，倒是有另外2种可能。第一种，对方恢复与苗飞联络，只是打了一个幌子；另外一种，对方可能打了一张反向性自肥的战术，他们认为我们不会再盯着苗飞，所以想再试试看。如果对方真的是声东击西的话，我现在担心他们会只对这座战术动手。我来看看你们这边的情况。韩哥放心，一切准备就绪。我来介绍一下，这个是马尚，这个是贺子轩，他们都是在总部任职的，也是我们专案组的同事。你好，这位陈刚，咱们又见面了。
把上次打车钱付一下吧。我是老六。你好，老六，我是马上，幸会。王总，介绍一下。你好，王总。你好，你好，王总。你们小范围知道他们的身份就可以了，千万不要跟外面的人泄露专案组成员的身份。明白。贺子轩，之后麻烦你把视频监控同步给王佐，他负责邹教授的安全问题。OK。蝙蝠那边一直没有行动吗？没有，他这段时间没有跟任何人有接触，但有过几次通话。这个人非常狡猾，他用的是卫星电话，而且通话的时间非常短，我们一直采集不到信号，所以没有办法进行监听。其实也不重要，不管他干什么，我们只要盯住他就行了。你们杀过人吗？你怎么突然问这个？我觉得你没有杀过。苗飞，我知道你现在心理压力特别大，但是你不要胡思乱想，我们都在陪着你呢。从小到大，我都没有伤害过谁，也没做过愧对良心的事。可为什么这些事情都会发生在我身上？他们到底是有什么毛病？为什么要去伤害别人？坏人永远都会有的，但是遇到了坏人，我们不能怕他们。其实我觉得吧，这还得从我们还是猿猴的时候开始，就会为了自己的利益去伤害别人。不对。是伤害别的猴子。我跟你说啊，像这种侵略性和占有欲，其实本来就是我们人体里面有的东西。毕竟去抢夺他人已有的利益，比自己创造要轻松很多。你想啊，人类文明不就是这样吗？为了提高掠夺或者抵制掠夺的能力，所以才有了族群，有了氏族，有了部落。从那个时候起，到现在的法治社会，大家开始严惩那些掠夺他人的行为，这中间跨了几十个世纪，而且在这期间，像你这样的情况有很多。所以你是说，发生在我身上的事情都是正常的？当然不是。你看啊，大家都会把犯罪和黑暗联系在一起，其实我反而觉得黑暗挺无辜的。因为所有的犯罪行为都是因为没有进化好的表现。什么意思？现在的社会，大家其实慢慢已经达成了一种共识：如果还是像以前一样互相掠夺的话，这世界上的价值是不会有增加的，人类也不会有进步。所以大家都倾向于共同去创造更多的力量。我明白了。可以啊，马上。以前我心情不好的时候，你安慰我怎么没有这么顺溜呢？人都是在进步嘛。
Remember, don't hang up. Got it. 马上，你听见了吗？听见了，跟之前一样，来电是加密模拟信号，没办法进行定位。我明白了。Why are you giving her the order in English? This is your plan. But to be honest, I don't think it will succeed. She's probably working with MSS. I used English because I want to disturb their judgment, and I'm not going to let you plan to expose my identity. So your plan is for them to suspect me? So you want them to suspect me? Nothing, just keep going. How about these two here? Are they both MSS? Yeah, old fellas. Perfect timing. Maybe this is our chance to get rid of all our problems at once. How much you know about chess? You know, running a mission is like playing chess. You can only make one move at a time, and every move has its purpose. Also, you can make a complicated trap, but you need to get out of it by patiently taking one step at a time instead of solving all your problems at once. All right. So what are you doing here? I'm going to release her from their vision. Perfect. So what is yours? Stop. Don't use the front door. I don't know other ways. You will find it. He想干什么？走这门要通过安检，他包里的东西有问题。沉睡者太狡猾了，我们的人根本没有办法靠近苗飞，连递个纸条都不行。现在我们只能希望苗飞能够主动讨还。You'll find in the staff entrance. Chop chop. Don't waste time. I just hope to finish quickly. This is your last mission. I promise. I don't believe you. All you want is just for me to bring a computer into the venue? 电脑？我还以为至少是一个窃取数据的装置。There is only a computer. You want to steal the data in this? Are you trying to trap me? No. Then shut up. I'll find the passage.我觉得有点不太对劲。你提醒王总，蝙蝠可能随时会出现。OK。便携式 EMI 产生器在哪？在侦察车里。王总，您那边怎么样？一切正常。蝙蝠随时会行动，马上让我提醒你，时刻注意邹教授身边的情况。明白。
I'm in the staff entrance, but I don't have the password. The code is 4973.姚总，你去哪儿了？我们正找你呢。我把电脑忘车里了，去取了一下。行，那一会儿忙完，中午一起吃个饭吧。Send him away. 好，那我现在还有点事儿要忙，等会儿联系你。行，等你消息。好。梁飞，能听见的话，摸一下肩膀。很好，我们就在你的右后方，记住，别往这看。Are you alone? Yes. Look around. Keep going, keep going. Good. We'll find a place and take a seat. Where? Wherever. 他到底要干什么？我觉得不太对劲儿。我知道，我带了干扰器。干扰器？你怀疑电脑里有炸弹？那你还不赶紧启动？一旦启动的话，所有通讯都会中断，我们也就露馅了。 Take your computer out, but don't open. I got something to tell you. You know, I have a little hobby. I like to turn everything into a game. Miss, what do you think me to do with your father? Don't mention my father again. What do you really want me to do? Okay. Now open the computer. Now. What happened? They disrupted the signal. Maybe they think there's a bomb and they're trying to discharge it. Oh, what a pity. Why? We've already got what we want. Well, these guys won't be
不好意思啊，怎么了？安可，有情况，请求支援。怎么样？就是一普通电脑，不是什么炸弹。看来是我想多了，我还以为沉睡者疯了，要把我们都干掉呢。安科，王总，你那边情况怎么样了？蝙蝠已落网。苗飞，我和杜蒙得去开个会，安保人员会保护你的安全。好，那你们快去吧。喂，露露，姐，你干嘛呢？我在酒店呢。我和程磊也在丹河，咱们一块儿吃个饭。今天不行，我有工作。那明天呢？明天晚上怎么样？应该可以。那我明天联系你。那行吧，那你去忙吧。拜拜。我可跟我姐说好了，明天晚上咱们一起吃饭。明天晚上？这是咱们第一次一起吃饭，你可得好好表现，争口气啊！争口气，这算是见家长吗？你觉得呢？行吧，放心吧啊。那我去洗澡了。去。Lost connection with bed. Mission failed. 这次抓捕蝙蝠的行动非常成功，大家辛苦了。蝙蝠有没有提供什么有用的证词？他声称自己没有见过沉睡者，并提供了一个关键形容。这个人2天前入境后直飞丹河市，入住了一家5星级酒店。就在我们刚才突击检查的时候，他已经消失了。我们已经发出了通缉令，不过还没有向公众和媒体公开。沉睡者每一次都会留后招，这一次一定还有我们没有注意到的缺口。情况有变，任务不变，能抓住沉睡者最好，但是首要的任务是要确保邹教授和数据的安全。你们怎么在这儿？你是不是要跟你妹妹见面？我跟你一起去。没这个必要吧？当然有这个必要，在案子没结束之前，我们必须保证你的安全。更何况我之前也是鼎华的员工，没什么不合适的。那好吧。上车吧。你这样安全吗？放心吧，有我在。万一你姐不让咱俩在一块儿怎么办？不会的，你想什么呢？哎，来了，苗总。也不是在公司不用叫苗总。就是。你怎么知道？没想到吧？有日子没见了，最近干嘛呢？我还是干老本行呗。我呀，现在在这家猎头公司。等会儿下，你的事。你要是想跳槽的话，记得告诉我。我跳，
当我的上级这么说话不太好吧？哎，马上，你怎么总跟着我姐呀？该不会有什么想法吧？我哪敢啊！邹教授那儿怎么样？都顺利吗？有苗总在，应该没什么问题吧？那就好。哦，你们来之前我点了牛排，可以吧？没问题啊，你点的我们都放心。你还挺自来熟，谁问你了？问我姐呢。常来，哎，之前一直没有机会私下跟你说话，今天都是熟人，我跟你说2句吧。好。公司其实不是不知道你在这个项目里做的贡献，只是这次情况真的太特殊了。不过你放心，只要你留在鼎华，以后公司一定会重用你。好的，我明白。这领导的话呢，可信可不信。我这儿真的有非常好的公司在挖人，你考虑考虑，你差不多了。别在这给我打岔。其实还有一件事要跟你们说一下。主办方取消了对公众开放的展示活动，说是出于安全考虑。凭什么呀？那我们大老远跑来一趟为的什么呀？程雷为了这个项目没日没夜的忙活了这么长时间，不让他参加发布会就算了，现在连参观都不行。别说了。哎，别这样。上洗手间。不好意思。没事儿，我又不是不了解我妹的脾气。程雷，我知道你向来稳重，你们俩既然已经正式在一起了，我希望你以后能多照顾照顾我妹。我明白，我去劝劝她。没事儿，我去吧。露露，露露，现在不是闹脾气的时候，我跟你商量个事儿。什么事儿？你能不能跟程雷商量一下，明天就回双庆啊？我们好不容易才出来玩一趟，你干嘛呀，姐？这都要管啊？露露，你听姐的话，而且你要答应我，我跟你说的话不能跟任何人讲，包括程雷。你就跟他说，你自己想回去。怎么啦？是不是又出什么事儿了？什么都别问，你等我几天，我一定跟你解释清楚。但现在真的不行。程雷，你为什么来参加这次发布会啊？我为什么不能来？这很不像你啊！以你的性格，要不是公司让你来，你才不愿意掺和这种事儿呢。对，以我性格，我是不太想来，但是苗璐非要拉我来，主要是因为老苗总的事儿，你知道吗？老苗总，老苗总已经进去了。这什么情况啊？具体情况苗璐也没跟我说，但是这后面肯定是有事儿的。鼎华背后不简单呐，这个项目当年就是老苗总亲自抓的。苗璐觉得他爸这次来不了了，所以要过来替他爸见证一下。怪不得刚才他说取消了，那么不开心。是。程雷，看来你这
我饿了，开饭吧。啊，好。服务员，麻烦你上菜吧。好的。啊，再多加1份牛排。好的。你们那边情况怎么样？信号清晰，没问题。苗路这一路上都在劝程雷明天回商清，程雷也答应他了。马上，你怎么突然对程雷这么感兴趣啊？还要在他身上装监听器，这万一暴露了，怎么解释啊？我们现在还没有拿到正式的监听批文，谨慎一点总是没有坏处。你怀疑程雷？对。对方的组织里，已知的有一个算一个，我们基本上已经摸清楚了。就是鼎华内部的这个人，我们一直没有揪出来。而在这个时候，鼎华这2个人不请自来，我还是觉得这2个人来单合适，不是很正常。哎，马上，听说你最快记录40多秒，我刚才39秒，已经超过你了。开始吧。你作弊了吧？出事了！Ta-da! Thanks for your cooperation. Please put on your headphones. Don't you know the MSS has already seen through you? It won't help even if you contact me. May I ask you a question? Why do you want your sister to leave Tanher in such a hurry? Yeah, I know everything you said. Everyone around you could be my eye. I don't want to hurt them, but they won't leave. So I have to control them for now. What do you mean? I've got them! Let me tell you this. Even if you're protected by the MSS, I can still get rid of you whenever I want to. Please don't hurt my sister. I will do whatever you want. I will. Right? I know. I know. Don't hang up. Calm down. Go open the door.
没事啊。我可以进来吗？可以。我来是有个事想跟你说，但你听完一定要保持冷静。你说吧。你妹妹跟程雷可能被人绑架了，我们正在追查。什么时候的事儿？就是在刚才，从饭店到酒店的路上。我们已经派出了所有人力去追查了。我来就是要提醒你一件事情：对方绑架了程雷还有你妹妹，应该就是要胁迫你替他们做事情。所以这段时间，你接到任何未知来电，还有接触到任何可疑的人，都要及时告诉我们。我们一定会保证你的安全。我有点累，能不能让我自己一个人待一会儿？好。我的房间就在对面，走廊里也有我们的人，你有需要随时叫我们。好。to do